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明朝 1.4 卡磁春登场，武器定位大反转，金溪复刻延期，银铃插队空降，向你要领取时间官宣，明朝 1.2 前瞻来了，免费角色领取时间确定，全服补偿别错过。明朝 1.2 版本将会在8月15日开启，官方终于发布了前瞻 PV 以及相关推文，收集了一些比较重要的信息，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在1.2版本中都有哪些值得关注的新事件吧。首先就是版本介绍， 1.2 版本名为天上月华人如愿，主题活动为追月节，玩家可以通过完成相应活动获取更多游戏资源。新角色安排为折枝和香里奥，其中折枝会在上半入池，需要玩家抽取，而香里奥则是可以通过完成追月节的相应活动获取积分后可免费获得。这才刚刚 1.2 版本，明朝官方就赠送角色了，真的是下血本了。根据测试服的消息来看，向里奥的强度很高，看来新手玩家这个时候入坑还不晚呐。另外签到领取5+50连的活动还会有，这次由折枝做代言，不过画风好像和前面两次不太一样，如果奖励能够变成10个金球就更好了。随着版本的更新，无望者也将迎来自己的全新意象，看来需要玩家通过某个任务获得，另外还有新生奖励，然后就是回归系统上线。 1.2 版本更新后，满足回归条件的漂泊者通过登录游戏签到或完成相应任务均可获取对应奖励。由于 1.2 下半将会赠送向里奥，所以还是非常推荐各位漂泊者回归领取免费角色。最后由于逆境深塔存在伤害攻击频率较高，导致游戏体验不佳的问题，官方将会进行优化，为表歉意准备了80新生作为补偿，时间暂时还未确定，预计近期就会发布到玩家的邮箱中去了。明朝近期热度一直居高不下，有大佬说在后续卡池中登场的角色可以说非常值得期待。这不，论坛上有大佬放出消息，在 1.4 版本中将会有春镜池，这可以说直接炸锅了。春这一角色近期外观建模被优化了，很多漂泊者都看到了新的春建模形象，非常好看，一点都不比手按人差。如果消息属实的话，各位玩家的新生要提前合理规划了。春的武器现在又有所反转了，最新消息提到是用的配枪，这么一来就让不少玩家表示定位到底是副 C 还是输出有点模糊了。要知道这么人气超高的角色设计成偏辅助类型会比较高，玩家接受能力也比较能行，等后续消息为准，先当图一乐看待。还有就是关于复刻卡池的消息，不少玩家之前看到后续要开启复刻角色，按照版本顺序来看的话就是纪言时间最早，但要看卡池的安排，就有不少玩家看到金溪要出皮肤之类的消息，直接猜测金溪要复刻了，但没想到就是大佬说的复刻角色并不是金溪，反而是银铃。主要银铃复刻就是为了 1.2 版本中的角色，大概率就是和向里奥一起组队能提升伤害，都知道向里奥会在 1.2 版本中直接赠送，可于9月7日起服务器时间在幕后同行追月庆典筹备活动页面中免费领取五星共鸣者向里奥，到时候别忘记领取。以上就是本期全部消息，希望能帮助到各位漂泊者，各位需要提前做好规划。